因为当探亲爱探亲，谢谢。来啊！你今麦叫人客来来来，要谈什么？要招人客啊！招人客啊！呀，今麦就开始在招啊！哟，哦，这个个性真急啵！你若招唱歌无要紧哦，你茫讲来来来，啊，卡门哪开吼？迄人客就会误会，是讲你是招要创啥会？你若安尼想过随便吼，当个人讲，哎呦，这个租金咱若接恐怖。哦，这是倒一间的，不是倒一口罩的，是倒一间的哦。哎、哦欸，是金钱霸的，还是紫罗兰的？哎、欸，都不是啦，拢、哦、不是哦。啊，不是倒一间的，家己厝的。哦，这是人家的人家的，还有人家的，今嘛嘛较开放啊啦，较无像以前遐避暑啊啦。哎，今嘛拢家己会套讲来来来，啊好啦，安尼祝福咱啊，大家登记拢总会当大发财啦。哎，你都有敢交关，我嘛爱甲你祝福，对不对？哎，有来有去啦，哎啦，你敢捧场，我嘛感谢你，甲你金言玉语讲互多，啊，互你现金赚甲无底下，好囝孙啊一代，搁再传一代。是，当然我嘛爱甲恁回报一下，对吧？回敬一下安尼。来来来来，即马呐，搁来安排这块歌。好，安排《鸳鸯客》。来，《鸳鸯客》，用龙用唱。Tonight
袂歹，即摆最近真轰动，谢谢。最近真轰动的歌有台语歌，透着国语歌，透着英语歌，搁透着日本歌，拢总四种甲合作伙。哦，敢若袂输八国联军的咧。啊，其实这歌吼捌袂透。嘿，对，知影真多，真流行，啊，毋过捌袂透，学袂完呢。即摆吼，我甲你讲哦，即条唱了无偌久，聊聊迄条就搁新的出来啊。出来啊。嘿啊，所以讲电脑嘛管袂赴，通学人客唱歌。对啊，人客偌厉害，你敢知？迄 KTV 的哦，人客拢唱迄个上流行、上新的，八点档的插曲。伊讲老师，恁兜有无？歹势，为着版权的代志，还无咧。啊无。因为这版权的这个吼，迄个事项吼，啊，遮做这个舞台车的老师吼，大家拢原来呢吼，真细腻，真小心，是啊，因为吼，赚的唔吃咪，版权法的一条遮大条吼，所以讲无了较细腻的聊聊叫吼落去哦，系啊，所以讲有一阵啊无，大家拢足细腻的，讲吼有啥物歌啥物歌袂当唱，哎，啊，即马已经有小可放较灵啊啦，较无遐尼那严啊啦，系啦，啊，所以讲吼，咱这比较吼较。庄卡的小所在吼，唱应该无要紧啦。迄若较都市吼，较侪，迄个也做吼人咧，咧看，啊较侪人咧听，录影，啊较侪人咧录音吼，嘿，迄都拢吼一清二楚啊。对啊。嘿啊，咱这算讲吼，较庄卡应该较无要紧啦。嘿。嘿，拢家己的啊。对啊。嘿，家己的拢吼袂去甲恁报啦。嘿。来来来，甲咱所有朋友大家请安问候一下。哦，万里小酒窝，肯定的，新年新路，大家拢当家庭美满笑开开，金银财宝满厝内，红桃大店大精彩，会当好运年年来。好，好运年年大发财，甲恁的朋友大家报告一下，这个过年。